港独是等于拱香港去死，就是等于拱香港去自杀。我觉得其实作为老师是应该有一个专业操守告诉学生这件事是真的错的。基本法就是定明了香港就是中国一部分，我们看回基本法保障我们有言论自由、集会自由、各项的自由，是不是？那我们又尊重基本法保障我们的权利，没有理由那些保障我们言论自由的条文我们就奉若神明，但是、香港是中国不可分离一部分的一条，你是视若无睹的嘛。在整个拉票过程当中，其实有很多人都是支持者告诉我们，真的觉得议会太乱、过往也都充斥着很多的拉布、流会种种，就算说特别是最后那两天、他们泛民宣布弃集体的弃选，也都有很多人是告诉我们这样真的很不负责任、为什么原来对选民的承诺是可以背弃的。同时间呢，即有很多人因为这样也都告诉我们，即是喂，那你们真的要加油啊，我们希望议会有负责任的言论里面。我想起码反映到市民希望、能够香港社会有稳定的一个力量。